有句话这么说，年少不听李宗盛，听懂已是不惑人。大哥李宗盛的音乐一向出手冷静，言辞直白却饱含深意，深刻露骨，字字如锥。11月21日，备受期待的李宗盛作品音乐剧《当爱已成往事》在上海召开了发布会，正式开启全国巡演之旅。活动当天，出品人、制片人钟立方、导演编剧 John Randall、中方编剧邢艾娜、李宗盛以及主演品冠、黄龄、李婉玲、黄敏仪、王维生、王铮亮等悉数到场，畅聊与大哥李宗盛的合作趣事，更是合唱了一曲《山丘》，将发布会推向了高潮。就把自己先搞丢，越过山丘才发现无人等候，喋喋不休再也换不回了温柔，为何记不得上一次是谁给的拥抱，在什么时候。这一次的这个音乐剧算是可以非常非常的完整唱很多很多李宗大哥的作品，这是我觉得非常非常荣幸的一件事情。再次谢谢大哥，谢谢大哥。然后我觉得，对我来讲其实蛮也算是有点辛苦的一段时间，因为其实我们在太仓，40几天的排练非常非常的密集，我从来没有做一个 project， 甚至做我的唱片是这么的密集，只做一件事情的。然后也。忙碌到我眼睛也红了，然后前两天才发现是原来有那个细菌跟病毒感染，应该很快就好了，啊，大家不要担心。然后这也意味着啊，眼睛红也意味着我们的票房开红盘。当我收到这个面试的机会的时候，我就真的是觉得我要拼了，就是真的是一个非常好的学习机会，然后我也非常幸福得到了这个机会。我是真的是带着一颗学习的心来学习的，我希望能够通过自己对音乐剧的这次更深入的了解吧。值得一提的是，这部由李宗盛亲自定名的华语原创音乐剧，采用美国百老汇经典点唱机音乐剧模式，通过李宗盛的近30首经典音乐作品串联起整部作品，让观众能够在欣赏一首首熟悉的李宗盛音乐的同时，更加体会一场关于爱而不得的人生旅程。我刚好开始在回顾我一生的工作的时候，然后当我察觉到我的音乐将会透过另外一种形式，另外一群人的努力，可能在50年、100年之后，这些歌都仍然透过另外一种音乐形式被接受、被欣赏、被喜欢。啊，这对我来讲是，我觉得我太幸运了，就是一个写歌的人，啊，何德何能，都有这样子的机会。所以我始终觉得大家给我过度的夸奖，或是认为我有什么样子的魔力，我写这样的，其实这些歌都是大家的歌。我想说的就是，其实因为透过这部音乐剧，其实有很多大哥的我们都非常耳熟能详的那些经典作品，然后透过这部剧，因为加上故事啊，加上这样的一个讲关于遗憾的这样的一个故事，其实有把大哥的这些作品又在给，就像大哥讲的，就赋予一个新的面貌，甚至我觉得又更升华了。据悉，该剧可谓是众星云集，继之前白百合官宣参演音乐剧后，王勃也是将加盟该剧，有实力派演员，也有华语音乐大咖及专业的音乐剧演员，不仅赋予音乐剧专业的音乐表达，主创们更突破自我，深情演绎，完美诠释了一场华语音乐剧的经典之作。因为我们在这部剧当中，其实我们两个是饰演一对情侣啊，一对交往10年的情侣，但是因为中间分分合合，然后有一场戏其实蛮难的。对，对我来说，除了就是男女的情爱这个部分也是挑战的，还有一个难点就是要跟品冠哥吵架。就我们两个人的个性本身都是属于非常温和的，就不会吵起来的那种。然后，但是我们在戏里有那个大吵的戏，其实吵得蛮凶的。对，对，就是每天
声带，因为我不是唱音乐剧，可能我的发声方法不是那么的对，就每天也会嗓子痛啊这样子。对，但是就是我觉得饰演这个角色是对我来说很挑战很有难度的。本次李宗盛作品越剧保持了大哥的高水准，由托尼奖最佳导演得主 John Rondo 指导，并与著名制片人编剧邢艾娜共同编写全新故事的点唱机音乐剧，全剧贯穿了近30首李宗盛广为流传的经典歌曲，将故事里人物的沧桑阅历与复杂情感统一起来，全新视角使观众们能够在欣赏一首首熟悉的李宗盛音乐的同时，一同感受这段独特的爱与别离的故事。哦，我的期待啊，我的期待就是它能够长出新的生命跟样子。我再次的强调，它是一个新的艺术形式啊，比如说刚才的山丘，那也是我第一次听啊，你明白我的意思吗？所以我不会从我自己单一的我写这个歌的角度来看这个东西，我反而认为它是一个整体的艺术表现，这样子啊。那如果这个戏能够，我反正我就是老树长新枝嘛，是吧？都这些老歌几十年的歌了，那这些朋友走到这个剧院里面来看，那可能是他青春期的听的歌，是吧？他再次听这歌，我希望能够听出新的感觉。腾讯娱乐上海报道。